大部分都是听说听人家讲哦，人工癌症就痛过就痛过，说这个治疗的过程化疗，哇痛过哇痛过。珊姐说有一阵子你说非常辛苦、啊、通常我们人正常白血球是一万多嘛，那有一次我不晓得第几次的化疗去检查，那医生就跟我讲说不行哦，你太低了。我白血球降低就表示说免疫力很低嘛，所以因为要后续的治疗就必须要把它提高嘛，重点是要听话了啊。结果你怎么样啊？我就是一千五，那我没有碰过、哦、他说你不行，你这样子白血球降太低了，你要打一针。嗯，我说打一针什么？因为我不懂啊，因为其实嗯院长讲的，我自己要有一个小本小册子，一定要自己要记、嗯、我很懒、哦，我很懒，我不去记这些。反正我每次去，反正检查都会知道，你直接告诉我就好。我天天我要回家，我睡大头觉，我就 OK 的、嗯，没事。可是那一次就是因为他跟我讲说你剩一千五，然后你一定要打一针、嗯。我说这一针是什么？他说是生长激素，是吧？对，促进白血球。哎，他说就是要促进你的白血球。他说但是旁边那个我所谓的小护士，他就跟我讲说你这一针打完之后、嗯、你会有什么样的副作用？哦、我说会有什么副作用？嗯、他说。因为它会在你的脊椎造血、嗯、所以会痛、嗯、我说很严重吗？他说嗯，看个人。好，我看个人，我说哦好吧，我就打啦，你打了才跟我这样子讲、嗯、如果很痛我就不打啦、欸、对不对？没有问题是不管痛还是得打，看个人都一定要打，所以我就打了、欸、那是我老公有在家、嗯、那是我老公回来陪我去打这个针，然后呢去白天打的时候都没事，哎，我正常啊，吃饭啊，跑出去出啰啰嗦啊，搁回来，我刚刚去行一轮回来，半夜睡到半夜的时候就不得了了，嘿，跟他躺在搞我，跟他僵尸胃啊嘞，他是整个这个脊椎这里就不会讲，他很刺很刺很痛很痛，那个痛到你整个是跟他僵尸胃啊嘞，我只能用四个字：痛不欲生。这么严重？很严重，很严重。我跟你讲。我这一辈子长这么大，第一次打那一针让我非常难过。就是说，你半夜又想起来尿尿，你那个走一步是痛整片。那我们的卫浴又在外面嘛，那我要走到浴室的时候，好不容易走到那里，我就痛到那里。好，你把裤子要脱下来，要尿的时候，那更是痛死我了。你那一滴，听到一盖，你那唰。你是整个是痛到是，你是整个人是，我是那时候是整个人是啊是这样，然后我老公吓死啊，说你是怎样？我说我好痛啊，我就这样趴着尿，你要不要尿？尿很急要尿，可是你尿出来那个痛就如针在针扎你，你懂不懂？但是你现在不要讲太夸张，害大家不敢治疗。没有，真的不夸张，真的很痛，很痛。而且我跟你讲，我还问过我同床的那些跟我一起治疗的那、啊，他们他说你只打过一针，我打过三针，他说同样都是这么痛、哎。后来我知道这么一针这么痛，我跟你讲，我贼了，我再也不打这一针了，我再也不打这一针。不行不行，该打是要打。然后我就去问了，那时候我就咨询了，为什么可以不打这一针？我就要让我的白血球保持正常。哦我就吃个东西，吃个东西，那我不知道这个是不是个正确的东西了。我哋人都出边隔壁讲，我你去食冷食啊。你看哦，爱心好心的谣言就来了。邻居啦，对，你讲，你讲五号呢？只叫五号，对我家己五号。提高你的白血球。对，白人我唔知啦，对我很有效。吃什么？吃什么？就我弟媳妇的弟弟，他去海钓。掉那个卵石啊，你知道吗？卵石，卵石里面不是有一颗蛋很大？那个蛋通常没有人要吃，因为荷尔蒙太高了。我那时候看到那个蛋都很害怕，可是我弟媳妇就逼我说：“你一定要吃，我给你蒸好了，你就沾酱油吃。”他说这样子会增高你的白血球。哒啦，这个问伊琳。白血球太低，我们要提高，然后不打针，靠吃卵石啊的卵有效吗？通常在做化疗过程里面哈，我们的东西我们是采取高热量高蛋白的一个建议的、嗯、那卵丝的卵其实在蛋白质上面来讲算是蛮丰富的，所以尤其有一些病人在化疗过程里面他可能没有胃口、嗯、吃不下东西，其实他如果想要吃什么在安全范围内，其实只要有不要不卫生不干净，其实我们就会让他吃，因为你没有吃东西你就没有体力，你没有体力你白血球下来其实你就没有办法做治疗，所以大原则是这样。不过如果是当然看打什么化疗，我们再来做个人的调整、啊、
所以该打针还是要打针。哦，我吃那个之后就没有打针了。不要想说吃那个软，但不是所有人都要去吃东西亚的软，而且强调一下，新鲜的鱼啊、鸡蛋啊，然后肉类其实都可以吃，都是高蛋白。OK。那以里很多患者在化疗的过程中会非常的不舒服。那可以让他们多摄取哪些营养素？其实现在化疗哈，其实很多都已经蛮先进的技术，不会那个舒服感没有那么像以前那么严重了。不过我们在采取上面还是属于高蛋白高热量，而且是新鲜的食物。为什么要讲新鲜的？就是不要是那种存放过久或是不安全不卫生的，所以包括肉类、鱼类、蛋类，刚刚你提到的蛋类啦、乳制品其实都可以啦哈。那再来就是我们希望它补充的是 Omega 3的脂肪酸，因为其实它是属于抗发炎的一种油脂，所以油脂的来源也非常的重要，包括秋刀鱼、青鱼、鲑鱼都可以。然后这边是避免，其实还是要避免糖跟过多的油，那个脂肪过多啦。所以有时候为什么要避免这个？因为有些副作用是病人容易呕吐啊，然后会想要觉得说吃不下，那如果过油的东西，其实它会让它就是胃口更不好。其实包括用少量多餐也可以，你不一定要强迫它在一餐里面吃很多东西。然后最重要的其实是第五点，包括所谓的避免生食。然后另外在学理上面来讲的话，如果你在复热的东西，热食上面的话，至少温度应该要在60度以上，再次加热，包括再次加热的东西都要60度以上，避免生食。就是我们之前有一些病人，他可能会吃一些什么生鱼片这种东西，其实都是禁止的，包括蔬果部分其实都是要烫过的，然后皮的部分如果可以不吃，尽量不吃，然后卫生条件、砧板啊这些其实都是要考虑到的，对，所以其实在卫生条件上面来讲是非常严谨的。补充一下哈，那刚刚打针会引起这么样激烈的话，其实是极少数的极少数，所以我们在这里还是要呼吁，就是说打化疗的人，你该打的时候打针的时候要打针。那如果有这样的一个考量的话，事实上可以跟医师讲，他可以开一些药物给你，可以就不会这样的这个痛苦。那有谢谢院长，有你不能珊珊姐讲那么夸张，大家我早放下你不就好了吗？我痛死，我来生真的痛死了。还有一个要在这里再强调，化学治疗在我们过去的观念是，都是会吐会掉头发。那其实这些年来我们很多新的药物，事先打或者事先服用或者术后再服用这些比较长效的止痛药，事实上主吐的这一块其实是控制的，大概90%以上是没多大问题，好的啦，不会像以前。也有一些人化疗是不会掉头发的，对，有一些是不会掉，看的药物。说现在药物跟以前不一样了，以前听到那些老故事已经没有了，不一定会出现。所以以前就有这样的故事啊，有的病人去领了化学药来，看到了医师的话就吐出来。那就是一个心理上的一个反应啊，心理反射。所以有时候我们在讲就是说，我们的医师就变成病患的呕吐的对象。懂了。好，来，什么样手面相的人哦，福大命大哈。其实在命理上有三个地方哈，一个就是先人必应哈，还有就是有福之人，他就是在福德宫这个地方，就是眉毛上面，就是眉尾的上面这个地方。如果这个地方能够丰满明润的话哈，它其实就是因为它比较有福气，比较容易得到那个我们讲祖先庇佑，神明来庇佑它。其实为什么会这样子？就是你这个人哈，你就是交友广阔，你这个人就是心胸度量比较大，一般来讲就比较不会隔夜仇，或是说隔夜的恨啊，什么都不会。那像这种人，当然他就比较有福气。比较有福恨，所以说一般来讲，大家都知道，心理其实有时候会影响到生理。再来就是量大福大哈，这种人就是福大命大，就是田宅宫的地方，就是眼睛跟眉毛的这中间。那田宅宫大的人，通常就是你其实就是说家宅什么都会比较好。那其实是这个是这样，也是有时候也是代表你的那个叫做度量啊，因为很多人讲说度量大。度量有多大，那你的福分就有多大。那是因为度量大的人，他不会斤斤去跟人家计较什么事情啊，红批不要紧，没有关系，反正批他不会觉得说心里面很不快乐、不高兴怎么样。那这个事情就长期下来，影响到他这个做人处事的态度啊。因为这个做人处事的态度好的话，其实也比较不容易生病。所以这种人比较福大命大，就福有多那个量有多大，福就有多大。再来就是体质本身就会比较优良，这个无病无灾哈。
通常这个就是极恶宫，就三根这个地方，就两眼这个地方，就它应该要比较宽比较高一点的。这种人他本身的体质会先天比体质会比较好。那应该我们讲说鼻子的地方是一个，就是那个三根就是鼻子的来龙。那三根来讲主中土，它其实是主胃。那如果说你的消化系统脾胃好的话，那当然你的本身的那个质地本身的那个体质就会比较好。那因为体质比较好，当然就比较不容易生病，所以就是叫做比较能够说体质优良，无病无灾。通常这种人比较容易，其实三根宽的人也是跟度量也有关系，他其实也是度量比较大。谢谢老师，来休息一下，接着广告马上回来。大哥，就是用 Google 大神当医生这样子的这一种，很多这种，很多。而且我跟你讲哦，这种人都是高知识分子居多，很多高知识分子都是觉得说，哎，我今天得到这个疾病，但是我今天不想要做治疗，因为我看到那个什么某某包装杂志说啊，用什么什么方法，或吃什么什么东西，或是可能买一些高档的保健食品，或是什么天山雪莲之类的，或是到大陆求一个什么灵仙丹灵药这一种，那他觉得说吃这个。高知识分子会觉得说，因为有些网络上它会编造出来的，你知道。